吴斌哥哥，终于追上您了。咏梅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什么话？我想了很久，其实我们不是没有机会再续前缘的。这个印子还不错啊，少东你好眼光啊！这当了多少钱？ 一百二十两，死当还活当？死当！账目上是120两当银，这实际支付20两。会不可能，只要你休妻再娶。什么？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从明天起，你再也不用在娘面前立规矩了。为什么？爹发话了，明天起，你可以练习六传厅晨会了。六传厅这么大一块警告。 快快趁热吃吧，要不我们一人一半吧。啊，你知道我不吃甜食的。这么好吃的东西，你要是不吃就太可惜了。我敢打赌。喂，不许告状，不要学我啊。行了，专美人。 你要干嘛？现在我可以背离你了。我想吃那酸枣。我敢打赌，你只要吃上这么一口，就再也放不下了。试一下，试一下。行，我尝尝。我也吃够，你吃一点吧。 这就是三元典当行利润斐薄的原因啊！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查账，收回来我们自己经营。爹发话了，明天起你可以练习六传厅晨会。啥呀？哇！放开我！放开！非礼勿动！非礼勿动！怎么了？我今天不太想吃甜的。 我想吃酸的，我想吃那酸。